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走进海娟美食。快过年了，海娟分享一款好吃的糖麻叶，看着有没有食欲呢？首先，大盆中打入1颗鸡蛋，加入240克的温牛奶，放入4克酵母，20克奶粉，20克白糖，喜欢吃甜的可以多放一些白糖，1克的小苏打，20克红焖油。把所有的食材充分的搅拌均匀。看到酵母基本融化后，我们分少量多次的加入面粉1斤，边倒边搅拌，搅直面絮状，下手揉成团儿，揉成一个中度软硬的光滑面团儿，盖上盖子，醒上半个小时。醒面的时间里，我们再来和一个糖面团儿。大盆中倒入少许的面粉，加入10克的红焖油，30克红糖，再来少许的酵母，大概1克左右，40克的温牛奶，搅拌均匀，搅拌成这样粘稠一点红糖面团备用。看这粘度。案板上少撒一些干粉，看一下面团，醒发20分钟，基本上已达到1倍大。取出醒好的面团，直接压扁，排一下里面的气体，用擀面杖擀开，擀成长方形的大薄片，擀成厚度大约为0.2厘米的长方形面片。面片下边的1/2处，我们放上和好的糖面团，均匀的铺开铺匀。糖面团均匀的铺平之后，我们从上面给它折叠过来，压一压，排出里面的气体。我们从上边给它切去一条，目的是露出这个糖油酥面。切去的这条也不浪费，一会儿炸成小麻叶。然后我们从一边给它切成宽条。宽度大约为3厘米左右，然后我们在宽条的中间部位切上一刀，给它划通，翻转过来，一个生坯就制作完成了。接下来把剩下的全部做好。锅中提前放油，放入1双筷子，我们试一下油温。周围小气泡产生就可以了。我们拿过一个麻叶的生坯，从中间的部位往开撑一撑，放入锅中。麻叶放入锅中的时候，把火改成中火，让锅中的温度不要一下上升的太快，否则外熟里生，麻叶炸不透。看到麻叶飘起，我们也可以用筷子从中间的部位再往大撑一撑，让它形状更加的好看。因为和面的时候放了1颗鸡蛋，这个油会有小泡泡产生，不过不影响。炸至底边定型，我们给它翻面，炸至另一边微微变色，再给它翻硬面。全程炸制的过程中，我们给它反复翻面。炸至4、5分钟后，看到两面都达到这样的金黄色，即可控油捞出。这样做的糖麻叶特别的简单，家里厨房都有的食材。看一下，颜色红亮，外酥里软，掰开一看一下里面特别的暄软，香甜不腻人。您喜欢吗？喜欢动手试做吧。谢谢您的一路陪伴，我是海娟美食，咱们下期见。